欢迎收听老衲要还俗，作者一梦黄粱，播讲欢迎公第478章，贫僧不歧视打呼噜。孙仆没听出来不对味儿来，跟着就笑道：名字不错啊，就是现在太普通了。要是起个好名字，现在没准我都飞黄腾达了呢。你来这里多久了？方正好奇地问道。1年了。孙普回答道。方正道：1年12个月。方正心中补充道：1个月10几次，1年下来光给别人洗脚就上百次啊，难怪技术这么熟练。这个家伙要是不干传销，回去当个洗脚工，开个足疗店什么的，没准就发财了。洗完脚，徐银端了1碗水放在边上说道：天气热，晚上渴了可以喝。方正连连道谢，虽然徐银肚子里没装好货，但是伸手不打笑脸人的道理方正还是懂的。徐银又说了一句就走了。孙普是凑了上来问道：法师，你真打算在这里常待呀？是啊，贫僧觉得这里挺好的，大家都很和气，跟一家人似的。贫僧打算在这常住了，只要你们不赶贫僧走啊，那贫僧就一直住在这儿。方正回答道。孙普一听是呵呵一笑，只不过笑容中更多还是冷笑，心道：这话说呢，就怕明天你要哭着喊着走了。其他人也差不多是这个想法。9点半左右关上了门，门一关呢，这过堂风也就小了，屋子里的人又多，一时间是热气腾腾，不少人翻来覆去的睡不着。方正忍不住的问道：你们还不睡呀？孙仆回答道：没事，思考一下人生方向，复习一下今天学的东西，先不睡。他好意思说吗？他不好意思说自己热的睡不着啊。还有人响应道：法师啊，你先睡吧，我们这群人喜欢打呼噜，声音震天响，要是先睡了你就睡不着了。是啊，你快睡吧。有人应和。方正立刻义正言辞的道：说什么呢？贫僧乃是出家之人，既然入世了，就要入乡随俗，打个呼噜而已嘛，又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情。放心啊，贫僧还不至于那么小气，因为打呼噜睡不着或者生气什么的，贫僧更不歧视打呼噜的人。法师说得好，不愧是高僧，就是有觉悟。孙仆道：揍死啊，打呼噜咋的了？打呼噜也没吃你家饭，也没花你家钱。法师啊，这事儿我支持你。对呀，大家一起呀，那都是缘分呢。打呼噜而已呀，没事的呀。原本还为输钱不爽的那几个人忽然开口道：行了啊，你们几个都打呼噜，一个比一个响。这个时候你说这个没有发言权，还是法师说的好。方正笑呵呵的回应，大家说了一会儿，纷纷睡觉了。不过天气炎热呀，睡不着啊。然而有人却倒头就睡着了，然后一声震天响的呼噜声啊！原本好不容易有点困意的孙仆被吓得噌一下就坐了起来，旁边人也是跟了诈尸了。原本躺好的一排人纷纷的惊坐起来，一个个是面面相觑，最终目光落在了呼噜声的根源上。方正，我靠啊，难怪说的那么好听呢，原来他打呼噜比我们还要猛啊，加起来也没有他打的响啊。一个打呼噜的家伙骂道：孙婆，这可怎么办呢？这么响，这还让不让人睡了？一名女子抱怨道：你问我问谁呀？刚刚你们不还在那吹牛波呢吗？不是说打呼噜没事吗？现在咋不说了？孙仆道：哎呀，刚刚你不也说了吗？现在怎么怪上我了呢？一人道。孙仆理所当然的道：
是啊，所以我不叫醒他呀。真的？你不叫，我也不叫啊。得了吧，大家一起受着吧。一声震天的呼噜声响起，也不知道为啥呀，那声音仿佛就在耳边响起似的，震得几个人是耳根子生疼。孙普捂着耳朵骂道：天妈的，不是打呼噜啊，这是打雷呀！其他人也跟着骂，故意加大了声音，想要将方正吵醒。结果他们悲催地发现，他们的声音提高后，那方正的呼噜声也是跟着提高了。那一声声的呼噜啊，呼噜声是震天响，震得一个个是抱着脑瓜子，压着枕头啊，卷着被子呀，什么招都用上了。忍忍吧，过了一会儿估计就不打了。孙普道。结果10分钟过去了，20分钟过去了，我靠，我受不了了，我出去睡。一个人扛不住了，双眼全是血丝，爬了起来，抱着毛巾被就出去了。哎呀，我也受不了了，我也出去。一名女子拿着枕头还有被单就出去了，我也去呀。30分钟后，屋子里就剩下孙普了。看看空荡荡的房间，听着边上的炸雷，最终孙普也投降了，抱着被子也出去了。等到所有人都走了，方正微微睁开双眼，露出了一丝坏笑。不过一梦黄粱收了，翻个身继续睡觉。第二天，村子里的鸡还没叫呢，方正就醒了。他已经习惯了早睡早醒，看看空荡荡的屋子里，笑得更加灿烂了。推门而出，只见外面的屋檐下躺着一大帮子人，裹着被子的，横着的，还有踢腿的，睡觉姿势是五花八门。同样身上有被蚊子吻的包，也是一个接着一个。不少人睡梦中还在那挠呢。方正看到这里也是挺同情他们的，他这么做是不是有点过了呢？可是方正一扭头，看到大门上的大铁锁以及门口坐着的睡着的2个看门的人后，心中的一点同情瞬间是烟消云散。方正点了点头，走进厨房，转了转，看着上面的菜刀，好家伙，都是带豁口的。方正拿了起来试了试，竟然炖的切菜的都费劲。看看外面的人，方正微微摇头，心道：为了防止别人自杀或者是武装暴动，真是无所不用其极呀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方正将目光落在了几个物件上，随后露出了一丝坏笑：就你了。咣当咣当咣当，孙普睡得正香呢，忽然听到了一声声是敲破锣一样的声音，声音还有无比的大，吓得整个人都是一哆嗦，猛然的清醒，却是一身冷汗。不过他们已经顾不上了，双眼通红，愤怒地看向了声音的来源。本集播讲完毕。